A 股传来3大消息，其中一条居然上了新闻联播。今天 A 股必将迎来狂风暴雨。Hello， 大家好，我是技术派焦雨欣，一个10年缠论技术研究的老技术派。今天呢，上午录制一下6月21号的早评视频，跟大家整理一下昨晚传来的劲爆消息，直接影响到今天 A 股的投资方向当中。那还是老规矩，新进来的朋友记得点个关注不迷路，以便后续验证我的观点。老朋友记得扣666，长按点赞，正能量支持一波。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3条消息。3条消息当中呢，2条利空，1条利好。那其中呢，1条利空，美媒提到了美议员将前往底特律施压福特，减少对华的依赖。那主要呢，对于动力电池和新能源呢影响非常大。那4名美国议员呢，将于20日前往底特律，向美国车企的福特和通用公司的这个 CEO 施压，要求他们减少在供应链上对我国的依赖，尤其是电动汽车的电池领域。那目前呢，福特正计划使用我国动力电池制造商技术的，在密歇根州建立一座电池厂。那前期呢，佛罗尼亚州的州长撤回了他所在州拟建工厂的一个考虑，声称呢不想让我国破坏了美国汽车业的进步和努力。那么这个力度不知道有多大，所以呢我们也要小心市场当下的这个敏感。那么现在大 A 呢还是在一个宽幅震荡的过程当中，并没有一个强势的一个爆发期和突破期，所以的话现在整个的市场也是在一个多空双方交战的过程当中并没有任何的一个方向。所以从消息面来看的话，确实对新能源电池板块呢有一定的利空影响，但实际上呢，那我们说新能源、大科技以及这个中特估是3足鼎立的这样的一个阶段。因为现在大科技已经接近于尾声了，尤其是第2段。大家知道之前的第1段的时候是被谁终结的呢？被这个一季报不断的业绩出台之后的话，整个的市场炒作呢偏向于业绩端了。现在呢马上到7月份，所以说的话这个半年报也要出来了，对吧？还有1个多月的时间，所以的话整体来讲呢，我觉得新能源呢将有望接力这个大科技的方向。所以呢我对于新能源像电池方向呢还是比较看好的。那另外一点的话，跟大家也强调了，这个最近的大盘指数，无论是上证还是深成指，整体的表现来讲的话，都是有望强势反弹的这样的一个阶段。尤其是创业板出现了一个周线级别的双底，所以的话，接下来呢，我觉得创业板的表现呢还会要更高一些。那么对于新能源，很多的一些公司呢，在创业板呢也是比较多的。所以呢，大家可以进一步的去关注这样的一个方向。关于每天我看好的3匹白龙马呢，就会放在我的文章当中，铁粉们记得准时去看。新粉丝找不到的，我再讲一次，大家平时在手机上经常用什么和你的亲戚朋友打语音、打视频、发红包的，在那里呢搜技术派焦雨欣，关注我的文章就可以看到了。那这是第1大消息，利空。那第2大消息呢，居然上了新闻联播，高层提到了要恢复和扩大消费。那同时呢，调研协商会的这个情况呢，在20号在京已经召开了。高层提到了要深刻认识和恢复和扩大消费是实现高质量发展的必然道路是实现全年经济发展预期目标的内在要求。高质量开展考察调研，为恢复和扩大消费献计出力。那之前我们知道这个消费复苏非常关键。我国经济的3驾马车呢，就是投资、贸易和消费，对吧？投资的话，它正常来讲呢，大家知道是依赖于财政的，对吧？财政支出来进行这个大量的投资。但是我国的这个整个的一个工业基础设施的建设呢，也接近于完备的一个阶段。所以呢，这个投资领域的发展空间呢，我觉得呢还是要小一点。那更多的呢是外贸和这个什么呢？和这个消费。那外贸这块呢，大家知道最近呢，这个中美不断的洽谈，以及呢我国呢跑到德国和这个法国进行国事访问拉大整个的一个外需，对吧？增加出口。那另外呢就是消费，因为消费的话是立竿见影，能看到经济复苏的这样的一个现象。所以呢，我国高层也是多次强调，这个消费的力度和政策会阶段性的出台。
那之前呢，前有发哥提到的要抓紧出台关于恢复和扩大消费的政策意见，后有呢商务部要推动出台支持这个扩大消费政策。很显然呢，这个力度感觉还不够啊，所以呢，期待高层啊继续放大招，释放消费动力。接下来呢，还是要重点关注一些消费板块接下来的一个表现，因为这里边呢也有望呢出现触底拉升的这样的一个机遇。所以呢，接下来呢，我们重点关注阶段性的政策的一个落地。那这是第2条消息。那第3条呢，男子用 AI 换脸技术侵害公共信息安全。那杭州呢已经提起民事公益诉讼了。那主要呢对人工智能来讲呢是个利空啊，因为该男子用 AI 变脸技术合成淫秽视频，那么收费供他人观看，甚至根据顾客的需求使用不同的女明星的形象进行私人定制，通过出售换脸软件非法获利，同时还存在损害社会公共利益的行为。那对此呢，正式向杭州互联网的这个部门，对吧，提起民事公益诉讼。那对于人工智能呢这个方向，确实啊，这个迎来了这样的一个利空。现在呢，也是人工智能接近一个第2波的一个尾声了。那么接下来有可能呢是主力阶段性出逃的这样的一个日子了。这个注意，接下来呢整个的一个行情的一个轮动板块热度的一个踏准。那今天整个的一个消息呢，主要这3条2大利空1大利好。那听懂的朋友们呢，记得在评论区打卡一波666，长按点赞，好运不断。最后祝大家2023年的股市长红。没点关注的新朋友记得点个关注，不迷路。我们下个视频见。